溯源探产地，欢迎您来到今天的水之盘中餐。我们每天都面对各种各样的食材，但是你真的了解它吗？我们今天要去溯源的是什么呢？春日鱼鲜肥而美，开春的海南水产市场，各种富有地域特色的水产应有尽有，琳琅满目的海货让人眼花缭乱。对于遵循本味、追求鲜味的海南人来说，这里无疑是能够满足舌尖享受的食材天堂。俗话说，三月鲳鱼熬蒜心，四月鳄鱼误刨鳞。不过在这里，我们发现一种名为金鲳鱼的鱼，同样讨得很多消费者的欢心。无论是外形还是名字，它都和鲳鱼十分相似，可是体型更大，鱼鳍鱼尾也呈现漂亮的金黄色。据说这金鲳鱼的金色是变出来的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这金黄色的背后究竟藏着怎样的秘密呢？8万斤的金鲳鱼去哪儿了？金鲳鱼为何会变色？根据当地人的指引，探寻小分队来到位于昌江黎族自治县的棋子湾。优质的自然环境让当地的渔业得到蓬勃发展，而市场上售卖的金鲳鱼大都来源于此。正值金鲳鱼开春捕捞时节，据说今天有一个叫刘炳全的人要带领船员出海捕捞开春第一网。今天他的目标就要捞8万斤鱼。茫茫大海没有任何标志物，到底要去哪儿找8万斤的金鲳鱼呢？大哥，咱们还有多久到呀？快了，你看，就在那边那个船那边，这个圆圆的浮起来的就是了，看到没有？哦，那边那个，哦，有黄色小球是吧？对。我们尝试用无人机仔细观察，发现在这片海域里，大大小小的圆圈一共有50多个。虽然这些网箱远远地看起来并不起眼，但是随着船只不断靠近，圆圈也越来越大了。这每个网箱大概都多大呀？100的。那这100米的直径的这网箱，它养多少条鱼啊？一般都要养15万斤。15万斤？对。海面十分平静，海水也十分清澈。刘大哥说的十几万斤鱼，我们一条都看不到。这里真的有那么多金鲳鱼吗？这水面上这么静，哪有鱼啊？你下来就知道了。眼前的网箱只用了2根细细的黄色管道围成一个大圆圈，用黑色粗管道搭建了一个简易作业区。整个网箱随着海浪在不断的摇晃，旁边直接就是海水，没有任何的保护措施。在这种看起来十分危险又简单的网箱里，真的能养那么多金鲳鱼吗？不怕的，海里面的就有点晃的，没有什么很稳的。这个真没事吗？真没事，下来。我不行吧？哎呀，下来看你就知道了，没事的。不，这个上面真的很晃，而且你看这个宽度，只有我2只脚这么宽。我这稍微走不好，不就滑下去了？不会，来，我教你走，你的脚要稍微要重心下来一点，顺着，对，弯一点，对。我还是很晃啊。你找试一下就知道了，你慢慢找，慢慢找啊，对，慢慢找就知道了啊，慢慢找。主要它这个链是斜的呀，它这个皮链是斜的啊。对，但是你要顺着它这个方向找就不会了。顺着吧。对。这个真的非常难走，又晃又窄，还不是平面。我觉得我坐这个船，我还是不太敢走啊。顺着走就不会了，你要不然这样子走，我们习惯了，我们都可以这样子走的，我们随便跑都可以。你看，啊，是不是？你都能跑，现在我就在这上面走都走不稳。虽然刘大哥已经告诉我们在网箱上行走的诀窍，但是木板又滑又晃，网箱简易到没有任何扶手可以接力，对于水性并不好的编导来说简直是困难重重。大哥告诉我们，别看水面部分的网箱看着很简陋，
而水下有着十余个2000斤的铁锚固定网箱，能让网箱有着10米左右的深度，可谓暗藏玄机。可是既然网箱这么深，能装十几万斤的鱼，为什么眼前这个网箱里却一条鱼也看不到呢？鱼究竟在哪儿呢？来，我给你表演一下。撒了半天料，水面依旧平静。正当我们要失去信心的时候，水面突然有了变化。哇，这回这鱼全过来了，你看，哇，它们好有活力啊！一条条金鲳鱼不断跃出水面，溅起阵阵浪花。原来金鲳鱼平时就喜欢在水下20-30米的区域活动，不过用食物就能引它们上来。当地人利用深海网箱养殖技术，对金鲳鱼精心饲养，保证了金鲳鱼的品质。不过这些鱼似乎看着有些不太对劲儿啊。哎，不对呀，这个鱼怎么是银色的呢？我记得我买的金鲳鱼是金色的呀。对呀，这个鱼就是这样子的，到时候你就知道了，抓起来你就知道了。水中的银色鱼真的是我们要找的鱼吗？这些鱼捞起来以后真的会变色吗？这么多的鱼又要如何捕捞上来呢？还没有得到答案，几个船员突然把一个看起来很重的东西扔进了海中。他们扔的到底是什么呢？你真的是动不了的，看的是没一点点，其实很重的。这铁坨看着不大，没想到竟然是个实心的，有着50斤重的大铁坨。为啥捕鱼之前要在网箱里扔这么重的一个铁坨呢？不丢这个铁坨的话，它那个网拉不到底，那个鱼就从底下跑出去了。原来铁坨的作用是辅助捞鱼。那到底要怎么打捞这8万斤的鱼呢？来，我们往这边再找一点拉一点，对对，啊，因为我们烧这个网过来。哦，要往这边一直走是吗？对，要往这边一直捞。哦，慢慢走。边拉边往这边走。对。这个在深海网箱上这样拉鱼，真的是。对我这种第一次干这个活的人来说，确实有点难。本来我站在这上面空手的时候就很难控制平衡，现在在拽这个网，我就有点两头顾不上，我顾上的手我就顾不上这个脚，保持了平衡，这个网我又抓不住，这太难了。所以干这个活的话也是要一点技术性的，那不是随便不是随便什么人都可以干的。深海网箱上拉网并不是想象中的那么容易，为了拉动几万斤的鱼，大家都卯足了劲儿，丝毫不敢懈怠。可以了，不要太密了，就这样子了。光是拉网就已经让我们精疲力尽，这么多的鱼又该怎么捞起来呢？3、2、1钓。没想到这些鱼被一个大吊车用网兜慢慢吊起，然后放在一艘有着8个大水舱的船上。而更出人意料的是，之前在水中还是银色的鱼，此时竟然真的变成了金色。它是如何做到变色的呢？金鲳它必须要缺氧了，也要慢慢的变黄。哦，所以在海里面它其实氧气是不够多的。对，它是银色的，缺氧了以后它就慢慢的变黄了。所以就是越缺氧颜色越黄。原来金鲳鱼对氧气要求极高，所以一出水就会因为缺氧而导致鱼鳍鱼尾变黄，这便是金鲳鱼会变色的秘密。靠山吃山，靠海吃海，
海南人的一日三餐似乎都与海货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品类繁多的海产来自于大海的慷慨馈赠，真正懂得其中滋味的人并不在意他们或华丽或普通的外表。海南人善于将鱼跟任何食物融合，浓浓的海味是每个海南人舌尖上的乡愁。海鲜粥中的每一味食材都有它独特的味道，让人难以取舍。首先将大米冷水浸泡，淘洗干净，放入砂锅中用文火慢煮。接着开始准备海鲜粥的配料，选取一斤半以上的金鲳鱼，肉多刺少的特点让金鲳鱼成为海鲜粥中不可或缺的配料。不需要过多的处理，只要简单的将鱼划开，切成鱼块放入盘中备用。再选取本地的虾、蟹以及花蛤，简单处理后倒入已经煮的软烂粘稠的米粥中。在高温的作用下，配料中的鲜香慢慢地渗透到米粥中，滑嫩的米粥也钻到配料的缝隙里，二者逐渐融为一体，口感绵滑，味道鲜美。除了海鲜粥，在当地极具特色的土窑烤鱼也十分受欢迎。首先轻轻划破金鲳鱼鱼身，为与酱汁的相遇提前做准备。选取50厘米长的锡纸，将处理好的金鲳鱼放在锡纸上，开始涂抹酱料。本地土窑烤鱼的第一个关键步骤就是腌制，除了特调酱汁，还要加入足量的葱姜蒜以及香油。涂抹均匀后，用锡纸紧紧包裹住金鲳鱼，放入土窑中准备烤制。本地红土搭制的土窑坚固耐用，借助颗粒饱满圆润的本地河沙，金鲳鱼在烤制过程中能够均匀受热。经过土窑高温焖烤过的金鲳鱼，肉质变得更加紧实有弹性，一口下去唇齿留香，回味无穷。从银色变到金黄色，我们总算是找到了金鲳鱼会变色的答案。而提到金黄色，我们熟悉的大黄鱼也是春日中不可错过的应季鱼鲜。在江浙一带素有没有黄鱼不成宴的说法，无论餐桌上有多少海味珍馐，都无法撼动大黄鱼的地位，甚至有人称它为海中黄金。不过探寻小分队最近却在市场上发现了两种颜色的大黄鱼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难道这大黄鱼也会变色吗？溯源继续。姜太公式的钓鱼会有鱼上钩吗？大黄鱼为何要夜晚捕捞？玉环市位于浙江东南沿海，中国黄金海岸线中部，海域面积广阔，海产丰富。为了探寻大黄鱼的变色之谜，我们来到码头乘船出海寻找大黄鱼。船行驶了40多分钟，我们终于登上了一座小岛。别慌，别慌，没事的，别慌啊，来慢慢来。惊险一跳，本以为上岸已经够惊险了，没想到新的惊险接踵而至。你看这个浪，对，直接就在我们脚下了，我都能看见它，感觉非常的危险。当我们向下看时，层层巨浪向上翻腾着，大海就在脚下咆哮。不想你给跳两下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是吧？啊，确实啊，很安全，放心。我们把每个桩，您看那个桩啊，打到海底下，大概40米的深度，这样呢才能抗住海风。旁边那个网到泥底下3米深，这样的防止鱼呢逃出去。原来这是一座人工养殖大黄鱼的海上牧场，数百座钢桩插入海中，足以抵抗强劲的台风。
栈道上人和车畅行无阻，栈道侧面围网将整个牧场分成大大小小不同的片区，数量众多的大黄鱼就在其中。不过正当我们打算去看看大黄鱼时，现场突然传来了一阵阵响声，这是在做什么呢？我看有工人在这里敲铁柱子，这是为什么呀？我去那边看一下就知道了。不应该走到渔民跟前看吗？大哥怎么把我们往对面引呢？这是咱们捕鱼的网吗？这是我们一个小网捕鱼的。这怎么捕啊？我看一下这个网。为什么要一边敲杆一边下网呢？难道这是一种什么特殊的召唤口号吗？就这样放下去就是吗？对，就放到街头差不多就行了。这样鱼就会上来了吗？是的，过几分钟。这上面也没放什么食物，这个鱼真的会上来吗？会的，会的。会啊。不放饵料吸引，感情这是现实版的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啊。这一网究竟能不能捕到大黄鱼呢？没有。是不是时间不够呢？再放五分钟吧。对面的渔民见状敲得更卖力了。哇，看好多鱼啊。原来渔民敲击柱体产生的声响会让大黄鱼的耳石产生共鸣，引起不适，选择逃离，因此在对面下网很容易捕到大黄鱼。不过我们发现捕上来的大黄鱼根本没有之前看到的金黄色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负责人告诉我们晚上再来看看就明白了。晚上我们再次出海，可为什么一定要晚上再过来呢？难道说不到一天的时间就能让大黄鱼变黄吗？海上风浪渐起，船身摇摇晃晃。我终于上来了，我们赶紧上去看看是什么情况。灯塔的光亮穿破黑夜，顺着灯塔的指引，我们看到正在海上作业的渔民们。拉起来，拉起来！现在就开始起网了，是吗？对对对。原来是要在半夜捞鱼，可是现场太昏暗了吧？这能看得清鱼吗？为什么大家要摸黑捞鱼呢？这现在还看不到什么东西。对对对，等一下起来的时候就看到鱼了。七八个渔民卯足了力气拉网，可是水面依然毫无动静，这真的能够捞到大黄鱼吗？突然，一阵奇怪的声音打破了平静。哎，这鱼还会叫，听到吗？那种咕咕声。黄鱼的叫声。未见其鱼，先闻其声。没想到这大黄鱼会以如此新奇的方式出场。这一网的大黄鱼起码有上百条，不过我们白天捕捞的大黄鱼可是颜色泛白，那这晚上捕捞的大黄鱼究竟有什么不同呢？此时的海面上是一片漆黑，什么也看不清，看来还是得等鱼上岸再仔细瞧瞧。可是没想到渔民们不把渔网完全拉上岸，而是用网兜把鱼捞起，迅速放进旁边的大水箱，看来这是根本没想让我们仔细看鱼啊。不一会儿，渔民又把鱼转移到了泡沫箱中。我能仔细看一下这个鱼吗？这个尽快的把它打包了，把它盖起来。这个老空，盖了。渔民们匆匆忙忙地把鱼放进泡沫箱中，利索地盖上盖子。这真是一眼都不让我们仔细看，难不成这鱼真的会变色？大概过多久我能打开看一下呀？大概过个半个小时吧。半个小时刚捞上来不让看，过半个小时就能看了，这是个什么道理呢？经过30分钟的等待，我们揭开了盖子，大黄鱼终于露出了真面目，像是抱着一个黄金鱼一样。此时的大黄鱼竟然真的是满身金黄，全身闪着金灿灿的光芒，煞是好看。
跟白天见到的简直是判若两鱼。那到底是什么原因让它会有如此的变化呢？大哥告诉我们，大黄鱼变色的真正原因其实是跟光线有关。因为大黄鱼具有金色皮腺体，可以分泌金黄色素。不过这金黄色素极易被紫外线和强光分解而褪色，所以白天捕捞的大黄鱼的颜色便是银色的。渔民们为了使其美观，选择在夜晚捕捞，保留住了大黄鱼本身的金黄色。这样的得多少钱一条啊？这一条鱼大概在1.2斤吧，在我们现在市场定价的大概是880。大黄鱼颜色金黄，卖价也会更高。负责人告诉我们，他们通过围网放牧的方式仿野生养殖大黄鱼，因此这儿的大黄鱼外形修长，肉质紧致。那么怎么烹饪才能展现出鲜美可口的味道呢？当地人最爱的就是一道充满家常味道的家烧大黄鱼。就家常能做的就叫家烧。是不去掉这是头上的韧皮，它是很腥的。和其他鱼不同，大黄鱼除了去鳞，头上的一层鱼皮必须去除。大蒜、蒜苗、时令蔬菜、生姜、五花肉、洋葱是当地人最常用的大黄鱼配菜。我们先把猪油给它先煸香，猪油它更能体现出它的烧鱼的那种香味跟它的粘稠度。如果说你用色拉鱼去烧的话，它是烧不出来它的那种汤汁浓稠的。这道菜成不成，很大程度上是看汤汁是否浓稠，厨师对火候的掌控至关重要。我们的汤汁一定要浓稠，更加能体现出鱼肉的鲜甜。体现不出来的时候呢，这条鱼就已经烧废掉了。一定要用去开水去烧它，冷水去烧它，它是冲不出来这个鱼的蛋白质的。一点盐、糖、鸡精、蚝油、干辣椒调味，将鱼捞出，汤汁留在锅中继续收汁。过程中可以加入蒜苗等时蔬，待汤汁浓稠时淋在鱼身上，加烧大黄鱼就成了。如果把收汁时的蒜苗换成雪菜，再加上提鲜的笋丝，加烧大黄鱼就摇身一变成了另一道名菜——雪菜烧大黄鱼。雪菜它第一它能提鲜，它又可以去到鱼的腥味。雪菜它是那种咸香味带一点的酸，它更加能体现出来这个鱼的本质的本味。蒜瓣肉是大黄鱼鱼肉最大的特点，夹起时犹如蒜瓣，片片分明，鱼肉入口嫩滑鲜美。若是想体验大黄鱼的本味，糖灼大黄鱼视为首选。大黄鱼按部位切开，鱼肉放进用鱼骨熬出的浓汤中涮煮，极鲜极美。一口下去便能明白，为何沿海地区的人们会选择大黄鱼作为宝宝人生中的第一口荤。无论是个大味美的金鲳鱼，还是色香俱全的大黄鱼，它们能在众多鱼类中脱颖而出，最打动人心的还是鲜美的味道。深海网箱解决了金鲳鱼在深海养殖中的难题，围网放牧还原了野生大黄鱼的鲜美味道。在农业科技人员的技术支持和养殖者的精心管理下，越来越多高品质的鱼货走上了餐桌，走进了千家万户，成为了春日里的一口鲜。好的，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水之盘中餐，追根溯源探产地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了。